爺爺講故事。OK。英女王伊麗莎白二世在位的第二個10年，1963到1972，與香港大事。1963年37歲，風華正茂。她已為2子1女之母。當首相麥米倫辭職，女王任命丘姆接任首相。在肯尼迪遇刺後，通過廣播向美國人民表達哀悼。1964年，女王誕下第4個孩子愛德華王子。披頭四訪港，盛況空前。電影《A Hard Day's Night》引發披頭四狂熱，首張專輯《Please Please Me》空前成功，改變了全球流行文化。香港大會堂及愛珍堡廣場成香港重要地標。香港的紡織和製衣等製造業持續發展，為經濟起飛奠定基礎。加班 OK。香港遭遇嚴重旱災，每4天供水1次，每次4小時。如今你在那座城市裡，拋開我是否已結1965年，丘吉爾逝世。女王打破傳統，出席悼念儀式。香港金融方面發生銀行擠提，並導致恒生出售控制性股權給風。1966年長女安妮公主已經16歲。1966年天星小輪加價，蘇守忠絕食抗議，數百名市民遊行示威，演變成暴動，政府實施宵禁，開槍鎮壓，暴動平息。1967年英國皇室相對平靜的一年，但1967年香港發生暴動。朝氣風波，面對晨霧茫茫，扛起人生應有的擔當。人生苦短，道路漫長，哭了笑了一路向前。1968年英女王安穩地度過這一年。香港爆發流行性感冒，該病隨後傳到全世界。1969年查爾斯王子正式被冊封為威爾斯親王，女王在卡納溫城堡給查爾斯戴上威爾斯親王皇冠。1969年政府舉辦香港節，凝聚香港人歸屬感及穩定社會。花冠常有